Hello， 大家好啊，歡迎嚟到EA加密頻道。那最近大盤受非農和 CPI 數據的影響下呢，價格起起伏伏啊，讓人非常難受哈。畢竟已經磨了3個月了。那搭載3大熱門標籤 Deepin AI、Solana 的 IONET 呢，居然逆勢上漲哦。從開盤的3U 呢，直線一天翻倍飆升到6U。今天我們就來介紹一下這個 Deepin 的賽道的新龍頭 IO 網絡呢，它有點像一個巨大的共享經濟項目，但是它針對 GPU 資源的。它允許人們把他們不怎麼用的 GPU 資源拿出來，組成一個大型的虛擬計算集群，然後 AI 和 ML 公司呢就可以用這些資源來跑他們需要大量計算力的項目。開發者呢可以通過一個叫 IONET 的雲服務呢來選擇他們需要的資源，比如在哪個地區用什麼樣的 GPU， 甚至還包括安全級別等等。而且這一切都是建立在 Solana 這個區塊鏈上的，意味着所有的交易、任務分配都是快速、透明而且安全的。簡單來說呢 ，IO 網絡就是用區塊鏈的技術，讓 GPU 的資源共享變得既高效又方便。那關於它的融資背景和團隊呢，它在今年的3月5號呢，獲得了3000萬美元的 A 輪融資，估值為11億美元哈。領頭的機構呢為 Hack VC， 參投的包括 Multicon Capital、Solana Ventures 和 OK Ventures 等等，陣容啊相當的豪華。這個創始人啊兼 CEO 呢，過往在數據科學領域有非常豐富的經驗，而他的 COO Tori 呢，也是擁有20多年風投經驗和擔任高管的經驗。CSO 和 CMO 呢，是在加入 IO 之前，在 Avalanche 的區塊鏈的領先開發商 Everlabs 呢，擔任 Group and Strategy 的主要負責人。團隊中的一個 Angela 呢，也是畢業於哈佛的。那至於它的一個經濟模型呢，首先呢，我們來講一下它的固定供應量哈。IO 代幣的最大供應量固定為8億枚，這個供應量的設置呢，旨在確保代幣價值的穩定性和防止通貨膨脹。對於它的分配和激勵呢，初始的時候呢，將發放3億枚的 IO 代幣，剩下的5億枚代幣呢，將會作為獎勵發放給供應者以及股東。這個過程呢，預計會持續20年。那獎勵呢，是按小時釋放的，並且遵循一種遞減的模式，從第1年的8%開始，每個月減少1.02%，大約每年減少12%，直到達8億枚的總發行量的上限。第3呢，就是銷毀機制了。IO 採用了程序化的代幣銷毀系統啊，即利用 IONET 從 IOG 網絡生成的收入購買並銷毀 IO 代幣。銷毀機制呢，會根據 IO 價格調整銷毀的數量，以此產生代幣的通縮壓力。至於社區呢，佔總分配的50%，這部分的代幣主要用於獎勵社區成員，激勵平台的參與與增長。另外呢，研發和生態系統呢佔16%，用於支持平台的研發活動和生態系統的建設，包括合作夥伴和第三方開發者。另外呢，還有它的初始的核心貢獻者佔11.3%，獎勵呢那些平台早期階段做出關鍵貢獻的團隊成員，而那些早期的投資者，也就是種子輪的人呢，他們佔12.5%。這部分的代幣呢會分配給早期的種子投資者，以獎勵他們對項目初期的信任與資金支持。另外呢，就是早期投資者的 A 輪啦，他們呢會佔到總比的一個10.2%。那分配給 A 輪的投資者呢，以回報他們在項目發展較早階段的一個投資還有資源的融入。接下來呢，我們來講一下它的減半機制。在2024年到2025年，在這2年裡面呢，每年呢都會釋放600萬枚的 IO 代幣。2026年呢到2027年呢，從2026年開始呢，每年釋放量將會減半到300萬枚 IO 代幣。2028到2029年呢，釋放量繼續減半，每年釋放150萬枚的 IO 代幣。至於 IO 的價格呢，它開盤是3.0，截止到2024年的6月13號呢，目前價格已經翻了1倍，去到6U了，市值是4.5億美金。總的來說呢 ，IO 有它的優勢還有劣勢的。優勢來說呢，批量推理與模型服務呢 ，IONET 平台支持數據批次上進行並行推理，讓呢機器學習團隊能夠在分布式的 GPU 上呢部署工作流。另外呢，它也支持並行訓練。那為了克服內存限制和順序工作流的挑戰呢 ，IONET 呢利用分布式的計算庫呢，在多個設備上並行化訓練任務。
另外，它支持并行超参数调整，通过优化调度还有搜索模式呢 ，IONET 利用超参数调整实验的固有并行式。另外就是强行学习了 IONET 支持高度分布式的 RL 工作负载，并且提供简单的 API， 利用开源的 RL 库实现。还有它可以做即时的可访问性 ，IONET Cloud 呢提供即时访问 GPU 资源，用户能够在几秒内启动他们的项目。还有就是它的实施的便利性呢 ，IONET Cloud 呢消除了基础设施构建和管理的复杂性，使任何开发者和组织呢都能够无缝开发，还有拓展 AI 应用。但是呢，它还是有一定的这个劣势的。劣势来说呢 ，IONET 呢在协调不同地理位置和不同质量的硬件资源之间呢，可能会面临性能还有可靠性方面的挑战。尽管呢，力图通过这个去中心化的资源提供高效的计算服务，而且呢，它有一定的影响的，就是由于硬件不匹配，或者网络延迟等性能问题的存在呢，可能会影响客户的满意度和平台的整体效果。另外，它还有个挑战，就是尽管 IONET 呢设置了高度可拓展的网络，但是实际操作中呢，有效管理和拓展全球范围内的分散资源呢，仍然是一个非常巨大的技术条件。那这个的影响呢，是需要持续的技术创新，还有管理的改进，以保持网络在快速增长的用户和计算需求面前稳定性还有响应速度。但是它也是有它的一个负面的影响了，就是在挖矿的第一阶段呢 ，IO 在空投快照前呢，被黑客呢篡改了数据，导致以往的一些得分的数据很难以恢复。而第一季度的空投积分规则呢也不透明，所以呢 CEO 呢也引咎辞职，并且捐出了自己的100万枚代币。但是目前这些风波呢其实已经过去了，希望 IO 呢能够有效的去解决 AI 快速发展背景下的一个算力瓶颈，为人工智能呢提供市场比传统云计算公司更加廉价、高效、定制化的服务。那好啦，本期节目就到这里啦。如果你们有什么问题，欢迎在评论区里面说哦。下期再见，拜拜。